你好，早上好。今天你看起来很有精神。你好呀，我今天睡得很好，所以精神很好。你呢？我也是，昨晚10点就睡了。现在我每天都早点睡觉。哇，好习惯。我最近睡得有点晚，早上很难起床。哈哈哈，我以前也是，不过现在我有了新的生活习惯，新的生活习惯，说来听听。比如早上6点起床，先刷牙洗脸，然后吃早餐。哇，好健康！我每天7点半才起床，经常不吃早饭。不吃早饭，这样不太好吧？我知道了，可是我总是起晚，没时间吃。那你中午一定饿坏了。对呀，中午我吃的很多，哈哈。每天的生活习惯真的很重要，好的习惯让我们更健康。对，我也想慢慢改变，现在开始练习早点睡。很好啊。对了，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生活习惯，特别是每天的生活。好主意，我们可以说说早上做什么，白天做什么，还有晚上做什么。没错，这样大家也可以学一学怎么用中文说“我早上起床，我晚上看电视”这些句子。对呀，听起来很实用。那我们开始吧，先从早上开始说说。好的，那我先说，我早上6点起床，一起床就去刷牙洗脸。哇，你真的起得很早，你每天都6点起床吗？是啊，已经习惯了。起床以后，我会喝一杯温水，然后做5分钟的运动。做运动，比如什么？很简单的运动，比如拉一拉身体，做做伸展，还要跳一跳。哇，好健康！我起床以后，常常只想坐在床上发呆。哈哈，有时候我也会这样，不过我会告诉自己，快点动起来。那你吃早餐吗？吃啊，我很重视早餐，每天都会吃点鸡蛋、面包，有时候喝豆浆或者牛奶。听起来不错。我有时候只喝一杯咖啡，然后就出门了。咖啡不能当早餐呐，早餐要吃的有营养。我知道了，可是我常常赶时间，我要8点到公司，7点半才起床，时间不够。那你可以早点睡，早点起床。我会试试看。那你早饭后做什么？我吃完早饭后会看看手机上的新闻，然后收拾一下，8点出门。你上班远吗？还可以，坐地铁大概30分钟。你呢？我比较近，骑自行车10分钟就到了。那很方便啊。那你早上几点开始工作？我们公司9点开始上班，我一般8点50到办公司。很准时。你上班前会准备什么吗？有时候我会买杯咖啡，边走边喝，然后到了公司就打开电脑看看邮件。我也是。现在大家都用电脑工作。对呀，其实我觉得如果早上开始的好，一整天都会很顺利。我也有这种感觉。你有没有发现，早起的人常常比较开心？有可能吧，起得早，时间多，不会那么赶。对，比如今天早上我还有时间听了10分钟的中文广播。哇，真努力！我早上连洗头都来不及，哪里还有时间听广播？哈哈，可以边吃早餐边听呀，这样也能练习听力。好主意，我试试看。你每天都听中文吗？差不多。现在我想每天进步一点点。很棒，我也想学好中文，不过我觉得早上太匆忙了。那你可以晚上学，我们等一下也可以说说晚上的习惯。好啊，不过现在我们还是说回早上吧。你上班之前有看书的习惯吗？有时候有，不过不多。平时我喜欢在周末早上看书，比较安静。我也是，特别是下雨的早上，在家泡杯茶，看书，好舒服。听起来好有画面感。那你早上有没有不喜欢做的事儿？我最不喜欢洗头，太麻烦了。哈哈，我也是，所以晚上洗。原来你也是晚上洗头派，我们好像越来越像了。是吗？那我们可以互相提醒，一起改掉坏习惯，养成好习惯。好主意。那你上班忙吗？
有时候忙，有时候不太忙。我们公司早上比较安静，下午才开始忙起来。我们公司刚好相反，早上很多会议，要准备很多东西。听起来你很辛苦，你工作是做什么的？我在一家设计公司工作，我是助理，要帮设计师找资料、写邮件，还要接电话。哇，感觉你每天都很忙。是啊，不过我喜欢我的工作。你呢？你做什么？我在学校教中文，我是老师。真的吗？那太好了，我可以请你教我中文吗？当然可以，我们现在不是在用中文聊天吗？对哦，我已经在练习了。那你一天上几节课？一般是3节课，有时候4节，中午会有休息时间。那你中午吃什么？自己带饭吗？有时候带饭，有时候去学校附近吃。你呢？我们办公司附近有一个小吃街，很多选择。我最喜欢吃牛肉面。哇，我也爱吃牛肉面，辣的吗？一点点辣，不太辣。你喜欢吃辣吗？还可以，我喜欢四川菜，很香。那你中午吃完饭会休息一下吗？会啊，我喜欢睡午觉，15分钟就够了。哇，你真会安排时间。我中午一般看看手机，刷一下社交媒体。刷手机很容易一刷就停不下来。对，有时候一不小心就过了午休时间。所以我设闹钟，睡15分钟就起来。好主意，我改天也试试。下午你们几点下班？5点半，然后我就骑车回家。你呢？我也是5点左右下班。如果没事儿，我会去超市买点东西。你每天都买菜吗？不会啦，一周2、3次吧。有时候周末买一次，放冰箱。我常常下班以后不想动，就直接叫外卖了。这样不太健康吧？是啊，我也知道，但是真的太累了。有时候可以做一点简单的菜，比如炒个蛋、煮个面。你还会做饭啊？会一点儿了，简单的还可以。你呢？我其实也会做菜，只是下班太懒了。我懂，回到家就想躺着。哈哈，真的，所以我常常一回家就先洗澡换衣服，然后直接躺沙发上。我也是，洗个热水澡后，整个人轻松多了。那你下午下班后都做些什么？看情况吧，有时候去超市，有时候直接回家吃饭、看电视。你会运动吗？偶尔会去跑步，你呢？我比较少运动，不过我想开始练瑜伽。很好啊，瑜伽对身体很有帮助。是啊，也对心情好。我最近压力有点大，想放松一下。那你晚上可以早点休息，做点喜欢的事儿，比如听音乐。好主意，你晚上会听音乐吗？会呀，特别是轻音乐，我边听边泡脚，很舒服。哇，听起来好养生啊！你生活好有规律。哈哈，也是在慢慢学，生活简单一点，心情就会好很多。那你晚上一般几点吃饭？我差不多6点半吃饭，有时候7点。你呢？我差不多也是。我下班后先休息一下，再开始做饭。哇，你每天都自己做饭？不一定，有时候做，有时候叫外卖，看心情，也看有没有时间。我平时会做2个菜，一个肉，一个青菜，然后配饭。听起来很好吃，你是不是很会做菜？也没有啦，只是做的多了，就慢慢会了。我以前住家里都是妈妈做饭，现在自己住才开始学做菜。一开始一定不太习惯吧？对呀，第一次煮饭煮得太硬了，炒菜也很咸。哈哈，慢慢来，做几次就好了。做饭其实挺有意思的。我现在开始喜欢下厨了，做完饭看着自己做的菜，感觉特别有成就感。我也有这种感觉，而且自己做饭比较健康。对，油少盐少，也不会放太多调料。吃完饭你会做什么？通常我会先洗碗，然后看一会儿电视或者刷手机。我也是，有时候我会看中文电视剧。哇，还可以练听力，你都看什么？最近在看《家有儿女》，很有意思，语言也很简单。我听说过这部剧，很多人推荐。对，很适合我们这种学中文的人。那我也去看看。除了看剧，你晚上还会做什么？
有时候我会复习一下新词，也会听一点中文播客。你真的很努力，我晚上常常一边吃零食一边玩手机，时间一下子就过去了。哈哈，我有时候也是，特别是刷短视频，很难停下来。对，总说再看一个，结果就看了1小时。所以我晚上会定一个时间，比如9点半以后不再玩手机。哇，你真的很有自律，我都做不到。一开始也做不到啊，是慢慢练出来的。你晚上会学习多久？不多，大概半小时吧，太晚脑子也记不住。对，我也是，晚上太累，根本记不住新东西。所以我觉得学语言要每天一点点，不能太急。我同意，以前我总想一天学很多，后来都忘了。那你现在怎么学中文？我每天背5个新词，然后用它们说句子。很棒的方法，我也会写日记，用中文写简单的句子。哇，好主意！比如写今天我做了什么，我吃了什么。对，就是这样，不需要太长，每天写一点点就好。听起来我也可以试试。那你写完以后会检查语法吗？会，我会用手机查一查，或者问老师。太棒了，我觉得这样可以提高很快。是啊，关键是坚持。没错，那你晚上一般几点睡觉？我尽量10点半睡觉，你呢？我常常11点以后才睡，应该早点睡才对。是的，睡太晚，第二天起不来。对，我常常按掉闹钟又睡回去，结果迟到了。哈哈，我以前也是，现在我把闹钟放得远一点，要起来走过去才能关掉。好聪明的办法，我改天也试试。其实我知道早点睡对身体好，可是我总是忍不住玩手机。我也是，以前这样。现在我睡前会先把手机放到桌子上，不放在床边。那你睡前会做什么？那你睡前会做什么？我通常会泡脚，用热水泡15分钟，很舒服。哇，听起来不错。泡脚完你就睡觉了吗？还没呢。泡脚后我会听点轻音乐，慢慢放松。你听什么样的音乐？古筝、钢琴，还有海浪声那种很安静的音乐。好特别，我都是看短视频看到眼睛痛才睡。哈哈，那你得换一换。你可以试试听音乐，或者看一本轻松的书。我最近买了一本中文小说，但是还没开始看。那你可以睡前读几页，不用多，慢慢来。好啊，我试试看。那你几点关灯睡觉？10点半，差不多听20分钟音乐后，我就关灯睡觉。你真有规律，我常常翻来覆去睡不着。可能是因为你玩手机太晚了，手机的光会让大脑以为还在白天。对，我听说过，可是我就是戒不掉。你可以换成听播客，关灯后闭着眼听，慢慢就会想睡。好主意，你听什么播客？有一些中文学习的播客，还有讲故事的，很轻松。我也想找一些好听的中文播客，可以推荐给我吗？当然可以，我等下发链接给你。太好了，谢谢你。不客气。那你平常睡觉前还会做别的事吗？我会洗澡，敷个面膜，有时候还会写写日记。写日记，你用中文写吗？有时候写中文，有时候写母语，看当天有没有心情。很好啊，写日记也能练中文。对，其实写着写着也会想查词，慢慢词汇量就多了。我也有这个习惯，每天写3、4句就够。你真的是自律达人。没有了，我只是觉得有好习惯，睡觉更安心。对，我现在也想每天有一点规律，不想再乱七八糟了。慢慢来，一天改一点点就好。我今天就开始睡前不玩手机，听你推荐的音乐和播客。很棒，我们可以一起互相鼓励。好的，那你睡觉会开灯吗？我一定关灯，而且拉窗帘，房间要全黑才睡得好。我也一样，有灯的话，我会一直醒来。你有没有试过睡前冥想？冥想怎么做？
就是闭着眼睛，深呼吸，什么都不想，放松身体。哇，听起来不错。我以前以为冥想很难，其实好像很简单。对，很简单，一天3-5分钟就好。好，我今晚也来试试冥想，希望我能早点入睡。一定可以的，习惯一旦养成，生活真的会不一样。对了，你平时这么有规律，那你周末也是一样早睡早起吗？哈哈，不一定。周末我会睡得稍微晚一点，大概7点半起床。哇，那也不算晚呢。我周末常常9点才起床，有时候10点。10点？那你早饭和午饭是不是一起吃？对呀，我吃一个早午饭，吃多一点。你呢？我周末会慢慢的做早餐，比如煎蛋、三明治、热牛奶，吃得特别开心。听起来好香。我周末有时候叫外卖早餐，比如豆浆油条。我也喜欢豆浆油条，特别是热热的，早上吃很满足。那你周末会出去玩吗？会的，有时候去公园走走，有时候去朋友家吃饭聊天。真好，我也喜欢去公园散步晒太阳。你家附近有公园吗？有一个小公园，走路5分钟就到，很方便。那你真幸运，我家附近没有大公园，最近的要坐公交车20分钟。哇，那有点远，你还是常去吗？会呀，周末我有时间就去，顺便运动一下。你真的很有动力，我一到周末就想一直躺在床上。哈哈，有时候我也会睡回笼觉，不过不能太久，不然晚上就睡不着了。对，我上个周末睡了一下午，结果晚上2点还没睡着。所以我现在会下午小睡20分钟就好。有道理。那你周末有没有做家务？有啊，打扫房间、洗衣服、整理冰箱，我都在周末做。我和你一样，平时上班太忙，只有周末能收拾家。打扫完以后，看着干干净净的房间，感觉特别好。是啊，好像心情也变好了。那你周末会买菜吗？会，我喜欢一大早去市场买新鲜的蔬菜和水果。我也是，有时候还买点鱼或肉回家做菜。你真会过日子。那你晚上会做什么？晚上我喜欢看一部电影，或者和朋友视频聊天。我周末晚上最喜欢做饭，慢慢煮，不着急，很放松。做完以后吃得特别香，对吧？对呀，会配一杯果汁或者热茶。很有生活味儿。我有时候周末也会做点特别的菜，比如咖喱饭或者水饺。哇，听起来你厨艺不错啊。还可以了，自己做的就是最香的。对，我也觉得。那你周末会学习中文吗？会的，不过不会学太多，比如看看中文电影，记几个新词，轻松一点。我也是，我会听中文歌唱一唱，记歌词里的单词。很好啊，唱歌记单词又快乐又有效。哈哈，是吧？你周末有时候会加班吗？偶尔吧，不太长。我觉得周末应该休息，不然太累了。对，我也是，工作再忙，周末也要给自己一点时间。没错，身体和心情都需要休息。所以，我们都要学会慢生活，好好享受周末。聊了这么多，我觉得我们每天的生活其实还挺有规律的，对吧？对呀，虽然有时候会偷懒，但大部分时间还是有自己的生活节奏。我们说了很多关于生活习惯的话题，我觉得挺有意思的。我也是，特别是听你分享泡脚、写日记、听音乐，让我想试试看。那你也教了我一些新的习惯，比如早午饭，还有听中文歌来学词。对了，我们今天说了很多动词和时间词，我都记下来了。是吗？你记得哪些？比如起床、刷牙、洗脸、吃早餐、上班、下班、吃晚饭、睡觉。很棒，这些都是每天都会用的词。还有泡脚、洗衣服、买菜、做饭、看书、听音乐。很好，很好。那时间的表达呢？有早上6点半、中午12点、晚上10点半，还有周末、每天、有时候。哇，你真的听得很认真。哈哈，因为这些都是我平时想说却不会说的，现在终于明白了。那你今天学了很多新词。
对，而且因为是聊天学的，所以特别容易记。没错，语言是用来交流的，越用越熟。我觉得我们这次的对话很有帮助，我可以用这些词说说我自己的生活。那我们来试试看，你用中文说一下你的一天。好，我试试。